中华历史上下5000年，在我们脚边那片无法窥见全貌的幽暗地，是否还埋藏着些超乎想象、稀奇古怪的隐秘？就像传说中神秘诡谲的双鱼玉佩，又或是长白山3天宫里那扇封存未知的青铜大门，他们都是普通人终其一生难以触及的神秘存在。上世纪70年代，某地遭遇罕见的逢天大旱，土地干裂如龟甲，庄稼蔫成枯黄的枯草。村里几名身强力壮的村民扛着铁锹、锄头在自家地里挖井找水。由于旱情严重，地下水位低得离谱，村民们不得不一锹一镐地往深处挖，井坑越挖越深，只看得人头晕目眩。就在众人累得气喘吁吁时，铁锹突然哐当一声撞到硬物，扒开土土，一个黑黢黢的地洞赫然出现，洞口幽深，像只沉默的巨兽嘴巴，深不见底。混乱中，一名靠前的挖井人不慎脚下一滑，尖叫着坠入洞中，瞬间没了声响，生死未卜。余下几人吓得脸色煞白，慌忙找来粗麻绳系在腰间，战战兢兢地顺着绳子下到洞里。可刚落地，眼前的景象就让他们倒吸一口凉气，浑身汗毛倒竖。那是他们这辈子从未见过的骇人画面。黑暗中仿佛有无数双眼睛在窥视，几人吓得魂飞魄散，不敢再往深处走，也不敢多做动，连滚带爬地顺着绳子返回地面，抖着声音将这事上报给了上级部门。很快，一支由专家和工作人员组成的临时考察队赶到，带着手电筒、绳索等工具再次下到地洞，沿着潮湿狭窄的洞道摸索许久。在那地洞的尽头，考察队成员全都愣住了。一座几丈高的青铜城门矗立在黑暗中，铜锈斑驳却难掩威严，虽隔着老远，仍能清晰感受到自城门缝隙中渗出的森森寒气，冻得人骨头缝都发疼。城门的上方刻着几行奇怪的文字，笔画弯弯曲曲，杂乱无章，活像道士画的鬼画符一般，没人能看懂。就在众人疑惑之际，考察队中一位研究古文字的老专家走上前，眯着眼睛仔细辨认，可越看他的脸色越白，最后竟吓得浑身发抖，魂不附体。他扶着城墙，声音颤抖地告诉其他人，这上面写的是帖文，也叫鬼书，是古代专门写给死人看的文字，而这上面的字翻译过来就是阴城。故事讲到这里，要从我的邻居一位独居的孤寡老人说起。老人名叫陈安定，年轻时曾是村里有名的高中生，在那个教育资源匮乏的年代，能上完高中的人寥寥无几，绝对算得上是有文化的人才，文凭高的让人羡慕。按说他本该有个前程似锦的未来，可他却主动响应了上山下乡的号召，背着简单的行囊去了偏远贫瘠的陕北农村当知青。这一去便是整整7年。7年后，陈安定终于从陕北回到村里，可整个人却像变了个人似的。说他疯疯癫癫，或许有些不准确，确切的说是变得神神叨叨，总爱说些没人信的话。他常拉着街坊邻居，压低声音说，这世界上是真的有神有佛也有鬼的。还说他当年在陕北时曾意外去过地府，亲眼见过奈何桥，沿着黄泉路走了一遭，甚至煞有介事的描述那黄泉里早就没有浑浊的河水，河底堆满了白花花的尸骨，一眼望不到头。他说的有鼻子有眼，仿佛真的亲身经历过一般。而且陈安定的家里摆满了各种关于神仙鬼怪的旧书，书页泛黄，边角卷翘，他整日闭门不出，抱着那些书翻来覆去的研究，嘴里还念念有词，不知在嘟囔些什么。这在那个讲究破除封建迷信的年代，简直是不可思议的事，甚至算得上是大逆不道。所以村里的人都觉得他是疯了，是魔怔了，要不然一个前途光明的高材生怎么会走上封建迷信的歪路呢？因为觉得他不正常，村民们对他自然是避而远之，见了面也只是匆匆点头，没人愿意和他多说话。也有不少好事的年轻人觉得他可笑，总爱拿他逗趣。有一次，几个小伙子围着他，嬉笑着问，陈大爷，你不是说去过地府吗？那你见没见到地府里的牛头马面，黑白无常啊？他们长什么样？陈安定听了，脸上的神情瞬间变得凝重，沉默了许久，才缓缓开口，声音低沉的吓人，地府里的那些阴神早就已经死了。这话一出，几个小伙子立刻哈哈大笑起来，拍着大腿调侃，哟，还是被你吹牛吹死的吧。周围的人也跟着哄笑，没人把他的话当真。陈安定看着众人嘲讽的嘴脸，知道自己再怎么说也没人信，便抿紧嘴唇，不再言语。从那以后，他就很少再跟人提起这些关于地府的事了。那个时候还没有我，他的这些事迹是后来我从旁人口中听来的。一晃就过了几十年，他的这一生也全都耗在了那个堆满了神仙鬼怪书籍的小屋里。他晚年穷困潦倒，无儿无女，很是凄凉。我爷爷过去和他相识，加上又是邻居，便时常让我去给他送些米面。渐渐的，我便和他熟识了。他看过很多书，杂七杂八，涉猎甚广，常给我讲一些书上离奇的神怪故事。我那时对这类故事很着迷，便经常去看望他。就这样又过了7、8年，他年事已高，身体一日不如一日，行将就木。我很伤心，他就像我的一个长辈，一个亲人，我不想让他离我而去，我很难过。但他还是死在了那个寒冬腊月，死在了新年开春的第一天。在他去世的前一天晚上，我还去看望过他，给他送去了一盘水饺。那天是除夕夜，他躺在床上，佝偻着身子，喘息声很重，呼吸得很困难。我看到屋里燃着香，烟雾缭绕的，便皱了皱眉，打开了窗子。我告诉他别老点香，对身体不好。他笑了笑，挣扎着坐起身来，然后问了我一个很奇怪的问题。他问我相不相信世界上有神仙。我摇了摇头，说这世界上真的有神仙，有菩萨，那怎么还会有这么多好人受苦呢？
杀人放火金腰带，修桥补路无尸骸的事情，为什么还会发生呢？神仙菩萨就一定是惩恶扬善的吗？他说到我一怔，不知道他为什么这么说。然后他就给我讲了他当年做知青时发生的一件事情，也就是这件事情导致了他一生的悲剧。这是一件足以惊世骇俗的事情，只是在当时没有人会相信。陈安定老人的声音沧桑中带着丝丝惊恐，他缓缓陈述着，仿佛又回到了那个年代，那些无数次让他从梦中惊醒的日子里。那是我当知青的最后一年，一天我正弓着腰在地里干活，裤脚沾满了黄褐色的泥点，刚想直起身歇口气，就见村长急匆匆地朝我跑来。村长脸膛涨得通红，老远就扯着嗓子喊我的名字，那声音里带着一丝罕见的慌张。他身后紧紧跟着一个人，与村里人大都打补丁的粗布衣长比起来，那人穿着格外讲究，上身是件笔挺的卡其色西装，袖口平整无褶，脚下一双黑皮鞋擦得锃亮，鞋边连半点泥星子都没有，一看就不是寻常乡下干部，倒像个城里来的领导。那人步子迈得沉稳，走到我面前站定，目光锐利地扫了我一眼，没有半句寒暄，开门见山地问道：“你就是从城里来的那个知青？”我连忙直起腰，拍了拍手上的泥土，点头应是。他闻言微微颔首，语气郑重地说：“现在组织上有个任务要交给你，问你愿不愿意承担。”我自然同意，只当又是写宣传标语、抄录文件这类轻生活，想都没想就应了下来。可抬头瞥见他的神情，我又心里一沉，他眉头拧成了个川字，嘴角紧抿着，原本还算温和的目光此刻变得沉凝，让我心里的那点松懈瞬间烟消云散。那人没再多说，便带我朝村东头走去。我满腹疑惑地跟在后面，越走越觉得不对劲。村东头那片地向来偏僻，除了几棵枯瘦的老榆树，连野草都长得稀疏，平日里鲜少有人去。走近了才发现，田埂边竟站着2个身着灰布军装的民兵，正警惕地扫视四周，连一只飞鸟掠过都要多看2眼。地里已经稀稀拉拉站着几个人，都低着头小声嘀咕。我定睛一看，其中一个佝偻着背的老人竟是村里有名的王半仙。他头发披散着，穿着黑色道袍，背着桃木剑，身上挂着铜钱，原本总是精神矍铄的眼睛此刻耷拉着，布满了红血丝，整个人像棵被狂风吹折过的老槐树。这王半仙年轻时拜过云游道人为师，看风水断阴阳的本事在10里8乡都有名，村里人家婚丧嫁娶迁坟盖房，总得请他去瞧瞧，算卦更是8、9不离10。可后来破四旧，他被当成封建迷信典型抓了起来，不仅挨了顿狠揍，还天天被拉去游街忏悔，从人人敬重的活半仙变成了孩子们追着扔石头的傻子，日子过得人不人鬼不鬼。我不明白怎么连他都给叫了过来。王半仙身旁站着个身材壮实的汉子，正是村长的小舅子。这人仗着亲戚关系挤进民兵团，马上就要升排长了，向来心狠手辣，看谁不顺眼就给谁扣帽子，村里人见了都绕着走。王半仙显然是被他整怕了，站在他身边时脑袋几乎垂到胸口，双手紧张地绞着衣角，连大气都不敢喘。我凑过去一看，顿时倒吸一口凉气，地上赫然裂着一个圆洞，黑黢黢的洞底深不见底，一股刺骨的寒气正源源不断往上冒，即便站在3尺外，也能感觉到寒气顺着裤脚往上钻。旁边散落着几把锈迹斑斑的铁锹和木桶，桶地还沾着新鲜湿泥，显然是挖井挖到一半突然停了工。我心里立刻有了数，那时村里挖井全靠人力，挖到什么谁都没谱。灵异事更是家常便饭，有回邻村挖井，挖到丈许深时铁锹突然撞上的硬东西，几个人轮流使劲都挖不动，后来有老人偷偷出主意，弄来盆黑毒血拖进去，铁锹再挖就顺畅了。还有更邪门的，邻村有人挖到过水桶粗的黑鳞蟒蛇，那蛇蜷缩在井底，金黄眼睛满是凶光，几个人怕被扣上迷信帽子，一边喊着打倒魔鬼蛇神的口号，一边抄起铁锹锄头把蟒蛇乱棍打死。可当天傍晚，那几个人就全死在了回家路上，个个七窍流血，双目圆睁，脸上凝固着极致的恐惧。后来调查死因，说是什么胆破而亡。带我来的那领导见人都齐了，也就把事讲了出来，果然跟我猜测的一样。可是我没想到发生的事情会如此的吊诡。原来最近村里遇上了反常的干旱，毒辣的太阳像个火球挂在天上，晒得地里的庄稼都蔫头耷脑，原本滋养田地的沟渠早已干涸见底，裂开了一道道细密的纹路，根本没法给庄稼浇地。眼看辛苦种的禾苗就要枯死，几个身强力壮的汉子满脸愁容地合计了半天，最终决定在村东头的田地里挖口井，救快要旱死的庄稼。可谁曾想，天旱的久了，地下水位也降得厉害，几个人轮流上阵，顶着正午的烈日挥汗如雨的挖井，就这么一连挖了整整3天，井深已经挖到了10多米，却始终不见半点水的影子。到了第4天清晨，天刚蒙蒙亮，几人就又开工了。负责在井下挖土的是村里最壮实的李老三，他哼哧哼哧地挥着土器，可突然之间，井下的动静戛然而止，上面扶着绳子的几人心里咯噔一下，赶忙趴在井口，焦急地朝井下呼喊：“老三，老三，咋了？说话！”可幽深的井里只有他们的回声在回荡，得不到半点回应。井下漆黑一片，只有微弱的天光从井口漏下去，根本看不清下面发生了什么事。其中一个胆大的后生赵二柱咬了咬牙，攥紧了井里那根粗麻绳，顺着井壁溜了下去。他借着头顶微弱的天光仔细一看，原来井壁被挖通了一个地洞，李老三掉进了这个地洞里，生死未卜。那地洞黑得深不见底，凉飕飕的冷风从里面灌出来，带着一股说不清的陈旧气息。赵二柱想顺着地洞爬下去救人，可手里的绳子根本不够长，无奈之下，他只能先小心翼翼地爬回地面，把情况跟几人一说。几人一听，赶忙找来更长更结实的麻绳，
又特意叫上了3个胆大的后生，毕竟谁也不知道那黑黢黢的地洞里藏着什么危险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几人轮流抓着绳子往地洞里爬，不知爬了多久，脚下终于碰到了坚实的地面。走在最前面的赵二柱颤抖着掏出随身携带的手电筒，按下开关的瞬间，几人的脑袋嗡的一声，地洞竟然宽阔的惊人，一眼望不到头。目之所及的地方，密密麻麻、整整齐齐地摆满了洞室，有的直立着，有的半躺着，姿态各异，就像精心雕琢的冰雕一般。他们的神情各异，大多都带着难以言喻的痛苦，显然是被活生生冻死在这儿的。更让人震惊的是，这些冻尸全都穿着样式古朴的古代服饰，不少人还披盔戴甲，手中紧紧攥着锈迹斑斑的枪戟，一眼望去，竟然像是一支整装待发的古代军队。几人正看得目瞪口呆，突然瞥见不远处的地面上，先前掉下来的李老三躺在那儿，早已没了气息。他竟好巧不巧，正好掉在一具直立的冻尸手中紧握的长枪上。他的双眼直勾勾地盯着几人，这惊悚的一幕让几人吓得魂飞魄散，哪里还敢多停留，连滚带爬的摸到绳子又爬出了井，赶忙把这事报告给了村长。村长听完几人的描述，根本不敢做主，火急火燎地往上报。上面的干部听完也大为吃惊，立刻派了个人下来查看情况。因为前2年也是因为有人挖井挖出了陶俑，这才发现了秦始皇陵。于是被派来的那人就估摸着又是一个陵墓，那些人尸就是被殉葬的人。于是当即决定临时组建一支考察队，先下洞探查清楚情况，再正式上报。村长的小舅子王富贵是个即将提拔为排长的年轻人，正愁没机会表现，见状立刻拍着胸脯主动请缨，说什么也要加入考察队，也好捞点功劳，免得提拔后被人说闲话。刘干事考虑到古代陵墓大多讲究风水格局，说不定还藏着机关陷阱，便让村长再找个懂风水的人同行。村长稍加思索，就想到了村里的王半仙，连忙让人把他请了过来。上面派来的人又说，考察还需要懂历史、有文化的人记录情况，可那时候村里大多是没读过书的文盲。于是村长二话不说，就把我也叫了过去。我听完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心里早就慌了。那深不见底的地洞里全是古代洞尸，谁知道还藏着什么危险？可我心里清楚，这是上面派来的任务，要是敢推辞，得罪了这样的领导，不仅平时要被穿小鞋，怕是10年8年都别想回城了。只能硬着头皮答应下来。最后考察团人员确定下来，除了我们3人以外，还有2个民兵，都是跟王富贵关系亲近的人，一起跟着去也能沾点功劳。但他们没想到这一去却再也没能回来。我们几个人陆续下了井，我和王半仙2人心中忐忑，所以非常谨慎。王富贵他们3人却是摩拳擦掌，迫不及待，仿佛不是去探索，而是去游玩。然而等到他们下到那地洞，亲眼看到洞尸，顿时也被吓得两股颤颤。只见偌大的地洞里，一眼望不到头，密密麻麻的全是被冻死的兵士，他们身上还覆盖着一层冰碴子，保持着生前的神态，栩栩如生，须发可见，但是随时都有可能醒过来。我那时博览群书，涉猎甚广，尤其对历史很感兴趣，所以看出那些兵士们的穿着是唐朝中后期时的服饰，只是不知道距今1000多年前的他们是为何事来此，又是因何被冻死在了这里。我们几人向着地洞深处行去，随着深入，周遭温度越来越低，寒气逼人，就跟到了冰窖一样。沿途皆是冻尸，数量惊人，估计得有几万具。我有些奇怪，照理说唐朝这么大规模的离奇伤亡事件，应该在史书上有所记载，但我搜肠刮肚，也没想起书中相关的记载。就这样也不知走了多久，忽然听到身后的王半仙喊了一嗓子：“这是什么？”我回头一看，见他手里拿着个东西，像是一条鱼，青铜锁住，那竟是一个鱼符。鱼符是唐朝时期将领们调兵遣将的身份凭证，与虎符相似，上面刻有将领们的姓名职位。我拿过那鱼符，见上面用古文刻着“都知兵马使王天运”。我问王半仙这东西哪来的，王半仙说地上捡的。他说自己年纪大了，腿不好，走不了多久就要坐下歇息歇息。刚才休息的时候，无意中就看到了这个铜鱼。我盯着鱼符上王天运这个名字看了许久，越看越熟悉，忽地想起过去在晚唐诗人段成式所写的一本书籍《酉阳杂俎》中看到过的一则轶事，讲的是天宝初年，也就是唐玄宗时期，安禄山的堂弟安思顺进贡给唐玄宗一条5色玉带，玄宗很是喜欢，对这种玉石赞不绝口，但让人搜遍了整个国库，却只找到了一个用这种玉石所做的杯子，非常恼怒，于是便派人质问这种玉石的产地西域诸藩为何不进贡宝玉。西域诸藩却说每年都会进贡，只是半途中常被一个叫小伯律的国家所抢劫，所以送不到大唐。唐玄宗听罢大怒，召集众臣想要远征小伯律国，群臣多不同意，只有右丞相李林甫赞同，并且举荐了一人，这人便是王天运。据那书中所述，王天运带领4万兵马长途跋涉来到小伯律国，兵临城下，伯律国王非常惊恐，派出使者请罪，说只要肯退兵，愿意献出宝玉，并且每年派人到大唐进贡。但王天运并未同意，率兵攻破城池，屠戮城中百姓，然后带着3000战俘以及无数金银珠宝离去。伯律国中有术士说王天运屠戮百姓，致使城中血流成河，生灵涂炭，其行不义，上干天怒，必有殃灾，上天将降下风雪，以惩其恶。王天运返回途中，走了尚不足100里，忽见鹅毛大雪从天而降，狂风骤起，大风吹，海里的浪花瞬间便被冻成了，冰柱又被海吹得不见，不见风势之难，4万兵马一时之间皆被冻死，与2人死里逃生返回大唐，其中一人便是王天运。王天运将此事奏与唐玄宗，唐玄宗大惊，随即命人前往查看。
那人来到出事的地点，见海中冰结如山，无数士兵的尸体被冻住，他们或坐或立，还保持着生前的神态。那人被吓得瞠目结舌。回头一看，那些兵士们的尸体已经消失不见了。《酉阳杂俎》是一本质疑故事集，里面记载了不少唐朝的风土人情、奇闻趣事，但内容大多荒诞不经，为杜撰之作，并不能视为史料。所以我一开始并没有想到这本书，但现在看来，这本书中所载之事也并非全是臆想，应该是根据当时的一些民间传闻所创作。只是让我感到奇怪的是，书中所提到的小国绿国远在西域之地，与此处相距何止10万8千里，那些被冻死的兵士们为何会在此处出现呢？那件衣服应当是王天运仓皇逃走时慌乱中不慎遗下的。照理说，按先前古籍记载与地形勘察，此处才是当年那桩奇事的真正发生之地。可眼前的景象与线索却处处相悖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我百思不得其解。王半仙见我怔怔地看着那枚青铜鱼符，便轻咳一声，问道：“小哥，可有什么发现？”我连忙将心中的疑虑一五一十地告知于他。他听罢也皱起眉头，最终也只是摇头叹气，一脸茫然。我们两人你一言我一语地反复推敲，几乎捋遍了所有细节，却始终找不出一个能自圆其说的结论。就在这时，我忽然察觉周遭境的反常，原本围在一旁的三人竟已没了踪影。我和王半仙心中一紧，匆忙循着来时的方向追赶。两人一路气喘吁吁地追了约莫小半个时辰，才在前方一处较为宽阔的岔路口望到他们的身影。可眼前的三人如同被施了定身咒一般，直挺挺地站在原地，盯着前方黑暗深处，脸上满是混杂着惊愕与恐惧的神情。我顺着他们的视线抬眼望去，刹那间也被眼前的景象惊得魂飞魄散。只见地洞尽头那片浓得化不开的黑暗之中，竟赫然矗立着一座巍峨无比的巨大城门。那城门通体由青铜铸就，高达3、4丈，宽足有2丈有余。巨大的门扇上布满了岁月侵蚀的斑驳锈迹，却在昏暗的光线下隐隐透出一层诡异的猩红光泽，仿佛是血迹渗入了青铜。城门左右两侧各耸立着一尊丈许高的巨大石像，那石像模样极为怪异，竟是人身妖首，面容更是狰狞可怖，宛如传说中的恶鬼，额间刻着诡异的纹路，发丝竟是用朱砂涂抹而成的暗红之色，五官扭曲，巨口大张，露出2排锋利的獠牙，相貌极其丑陋骇人。每尊石像手中都紧握着一柄寒光钢叉，石像的面部表情怒目圆睁，整座石像透着一股凶神恶煞的凛冽之气。这陵墓的门怎么这么大？素来胆大的葛大壮此刻声音都带着明显的颤抖，他咽了口唾沫，失声惊呼道：“这不是陵墓！”王半仙的脸色瞬间变得铁青，他缓缓摇头，声音低沉的如同从牙缝里挤出来一般。古人建墓最是讲究民宅永安，为了守护墓主安宁，防止孤魂野鬼侵扰，往往会在墓门两侧雕刻天禄，辟邪这类祥瑞神兽镇墓。可眼前这两尊根本不是什么驱邪镇宅的瑞兽，而是夜叉鬼，那是阴间之物。王半仙的话如同一块巨石，重重砸在每个人的心头。原本就阴森的地洞之中，气氛瞬间变得更加压抑。如果这不是陵墓，那是什么地方？这扇青铜巨门后面到底藏着怎样的秘密？我望着那座在黑暗中散发着诡异气息的巨大青铜城门，心中涌起一股强烈的不祥预感。虽与城门上有10余丈的距离，却能清晰地感受到一股刺骨的森森寒气。就在众人沉浸在恐惧与疑惑之中时，不知是谁手中的手电筒光束微微晃动，不经意间扫过了城门的上方。我眼角的余光恰好瞥见门楣之上似乎刻着几行细密的字迹，只是那些字迹的笔画弯弯曲曲，扭曲缠绕，像是的鬼画符一般，我一个字也认不出来。王半仙显然也注意到了那些字迹，他走上前，仰起头，盯着门楣上的字迹。忽地，他浑身一僵，整个人如同被惊雷击中一般，怔怔地站在原地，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，随即被一股难以掩饰的惊愕与恐惧所取代。他嘴唇不受控制地颤抖着，过了好半晌，才哆哆嗦嗦地开口：“那上面的字是帖文，也叫鬼书，是写给死人看的文字。”他伸手指着门楣，指尖还在不停颤抖。那上面写是阴城。阴城！我心中猛地一颤，下意识地倒吸一口凉气，一股寒意从脚底直冲天灵盖。这阴城不就是民间传说中人死后魂魄所去的阴曹地府所在之地吗？别胡说！王富贵气急败坏地呵斥道：“这世上哪有什么阴曹地府？王老头，你故意唬我是不是？我看你那封建迷信思想又开始冒头了，皮又痒了，想挨揍是吧？”王半仙却压根没理会王富贵的怒气，他的手指无意识地攥着衣角，浑浊的眼珠里忽然闪过一丝惊惶，像是猛然想起了什么要紧事。他踉跄着上前一步，声音里满是急切地问道：“快告诉我，今天是几月几号？”我仔细回想，十分笃定地答道：“是7月1号啊！早上隔壁的李大娘还挎着菜篮子在巷口念叨呢，说不知不觉就到了初秋7月，离7月半也就剩半个月光景。她正琢磨着要去给早逝的老头子烧点纸钱，但是现在管得严，不知道组织上让不让。”王半仙听完我的话后，脸色变得更加苍白，嘴唇不受控制地哆嗦着。他缓缓低下头，嘴里反复喃喃自语：“是了，那就是了。我明白了，终于明白了。”我站在一旁听得云里雾里，忍不住伸手推了推他的胳膊，追问道：“王半仙，您到底明白什么了？倒是说清楚啊！”王半仙没有直接回答我的问题，他缓缓抬起头，布满血丝的眼睛死死盯着我，仿佛要将我看穿一般，突然抛出一个古怪的问题：“你说说，地府在哪里？”这还用问？我想都没想就脱口而出：“地府当然在地下。”说着，我不自觉地抬眼瞥了瞥不远处那座青铜城门，随口补充道：“说不定这城门后面就是传说中的地府呢。”
王半仙却摇了摇头，开口道：“地府不在地下，你便是往地下挖的再深，那也依旧是阳间的地界。地府是真正的阴间所在，而阴间与阳间是两个完全独立的空间，就像两条永不相交的平行线，互不相通。”他顿了顿，又举了个例子，这就跟那些整天念叨的西方极乐世界、东方琉璃净土一样，从来都不是指西方或是东方的某个具体地方，而是与阳间截然不同的另一个世界，一个只属于魂灵的世界。我听得越发好奇，催着他继续说下去。王半仙深吸一口气，声音压得更低了。不过阴间和阳间也不是完全没有相通的时候，每年只有7月这一个月，两界才会出现一道缝隙。俗话说7月流火，夏去秋来，这7月正是天地间阴阳二气交替轮转的关键时候，阳气盛极而衰，阴气显现，阴间现世。每逢此时，地府的大门便会缓缓敞开，阎王爷会放地府中的亡魂出来享受血食。民间总说阎王爷放亡魂出来是让他们回家享受子孙的祭祀，其实这种说法根本不对。你想想，人死后若是没有深重的业障，早就投胎转世去了，哪还会一直留在地府？那些留守在地府中的，大多是些带着滔天怨气或是有未了执念的厉鬼，他们被困在阴阳两界的缝隙里，满心都是怨恨与不甘。把这样一群煞星放出来，后果简直不堪设想。这种情况会一直持续到中元节，也就是俗称的7月半。那天过后，地府的大门才会彻底关闭，将那些亡魂重新关回阴间。所以民间才流传着7月初鬼门开，7月半鬼乱窜的俗语。尤其是7月半那天，既是地府门关闭的最后一日，也是那些孤魂野鬼最后的狂欢日。他们知道再不抓紧时间，就要被关回地府，所以会变得格外猖獗，四处游荡觅食。这也是为什么老人们总说7月半那天最容易生病招灾，叮嘱晚辈们天黑后千万别出门。过去人们在7月半不仅要祭祀先祖，还要给一些孤魂野鬼烧纸，就是为让他们享受了供奉，能够不再祸害人，安然离去。我听到这里，心中的疑惑更甚，忍不住插了句嘴：既然那些亡魂都是怨魂厉鬼，阎王爷为什么还要放他们出来祸害人间呢？王半仙无奈地摇了摇头，轻轻叹了口气：这我哪能知道？或许是怨魂厉鬼在地府里待久了，积怨爆发，闹出乱子，才特意放他们出来放风，消散些戾气吧。说到这里，他突然转过头看着我，眼神里满是沧桑。神仙就一定是全然善良的吗？我深知王半仙这辈子靠着给人算命看相谋生，走南闯北间，见识了数不清的人间悲欢与离奇悲剧，更亲历了无数世道不公与诡异事端。他语气带着几分笃定地说道：这些都是我根据民间口耳相传的零碎说法，再加上过去我那早已仙逝的师傅传授给我的一些只言片语，结合眼前的异状推测出来的。7月流火之际，本是酷暑难耐，却偏偏会有阴间现世的异种。至于具体会在何处出现，我想应该不是固定的，或许哪个不知情的人挖条河打口井，就恰巧打通了通往地府的阴阳通道，就跟我们此刻所处的境地一模一样。我猛然顿悟，如果事情真是这样，那我们先前在那洞穴里看到的那些洞师就好解释了，他们根本不是死于什么虚无缥缈的天罚，而是尽数死于地府现世时的阴寒之灾。王半仙眼中闪过一丝赞许，缓缓道来：1000多年前，大唐军队率领大军攻打完西域的小国绿国，在班师回朝的归途上，恰好撞上了地府现世。当时鬼门轰然大开，滔天的阴气从裂缝中喷涌而出，霎时间阴风凛冽如刀割，原本燥热的气候骤然降至冰点，鹅毛大雪漫天飞舞。那些身着轻甲的兵士们来不及入场，便尽数被冻成了僵硬的尸身。依照唐代段成式所著的《酉阳杂俎》中记载的一文所述，那场浩劫里仅有2人侥幸逃生。他顿了顿，加重语气反问：你仔细想想，若真是上天因大唐将士征战杀戮的恶行而降下天罚，又怎会将那些手无寸铁的小国绿国俘虏也一并冻死？我听完这番推论，点了点头，心中仍有一丝疑虑。只是那小国绿国那据说能通鬼神的术士，又为何要刻意说是上天降下的灾祸呢？况且他又怎么能精准知道地府将要在何处现世？这有何难？王半仙摆了摆手，要知道古代能人异士数不胜数，有些术士能通过星象、卦象推演出地府现世的大致方位，也并非什么奇事。他之所以要故意说成是天罚，多半是为了震慑强盛的大唐，让大唐不敢再轻易对西域诸国兴兵征讨罢了。稍作思索，王半仙又补充道：想必是当年阴间上方的阳间土地突然发生大面积塌陷，将那些早已冻僵的兵士尸身一同裹挟着坠入阴间，久而久之变成了阴间的一部分。直至今日地府再次现世于此，这些尘封千年的尸身才得以重见天日，被我们意外发现。如今也只能用这个说法来解释了。身旁的王富贵和另外2个随行的汉子却听得云里雾里，满脸的茫然与不解。我赶忙将王半仙推测的洞师来历，结合先前在洞穴中的所见所闻，原本的给他们复述了一遍。可这几人素来不信鬼神之说，听完后脸上依旧写满了不以为然。王富贵粗着嗓子反驳：我才不信这等胡话，要是真像你们说的这样，咱们现在离地府这么近，岂不是早就该被冻死了？王半仙没有理会他的质疑，只是神色凝重地瞥了一眼不远处那扇门，声音发沉：鬼门一旦彻底打开，阴气便会源源不断涌出，到时候百鬼横行，咱们几个必死无疑。事不宜迟，咱们还是赶紧撤出这片凶险之地的好。我心中警铃大作，当即与王半仙一同起身。王富贵虽然嘴里依旧嘟囔着老神棍故弄玄虚，眼神中满是不屑，可脚步却很诚实，紧紧跟在我们身后，手里还下意识地攥紧了随身携带的工兵铲。然而就在我们刚走出10余步时，突然身后传来一声震耳欲聋的轰隆巨响，
那声音震得人耳膜生疼，头顶的岩石碎屑和尘土簌簌落。我惊恐地回头望去，只见先前那扇紧闭、刻满诡异符文的地府之门正缓缓向内开启，一股令人骨髓都为之冻结的阴森寒气，如同潮水般扑面而来，瞬间让整个洞穴的温度降至冰点。周遭顿时变得阴冷无比，紧接着耳边突然响起犹如无数冤魂厉鬼在耳边的尖锐鬼笑，那声音像是从地狱深处传来，诡异的令人头皮发麻。我猛地打了个寒战，恍惚间仿佛看到无数青面獠牙、衣衫褴褛的怨魂厉鬼从我面前疯狂蜂拥而过，他们的眼中闪烁着凄厉的红光，嘴里还发出凄厉的呐喊。我们几人瞬间被吓得魂飞魄散。人群中，王半仙脸色惨白如纸，他扯着嗓子疯狂大喊：“快跑，快往回跑！”声音都带着明显的颤抖和哭腔。可我那时只觉得双腿像是灌了千斤铅一般，无论怎么用力都迈不开哪怕一小步，冷汗顺着后背疯狂地往下淌，视线都开始有些模糊。一旁的王富贵更是被吓得瑟瑟发抖，双手死死地抱着脑袋，身体蜷缩成一团，死死地贴在地面上。其他2个同行的民兵也好不到哪里去，有的瘫坐在地上，有的靠着旁边的石壁，一个个脸色惨白，眼神涣散，连呼救的力气都没有了。那时候我才真切的明白，原来人在害怕到极致的时候，连逃跑的力气都没有。我死死地闭着眼睛，心想今天这命怕是真要撂在这儿。然而奇怪的是，就这样僵持了许久，我发现身上除了冷，竟然没有受到任何伤害。我鼓起勇气往那漆黑的地府门里一看，竟然空荡荡的，除了浓郁的黑雾，什么都没有出来。先前那恐怖的鬼笑、蜂拥的厉鬼，竟像是一场荒诞离奇的噩梦。再看一旁的王富贵，仍保持着蹲在地上的姿势，双手紧紧抱着头，眼睛闭得死死的，鼻涕和眼泪混在一起，脸上还残留着未消散的惊恐。旁边一个缓过劲来的民兵看着他这副模样，上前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想安慰几句。可这一拍，王富贵像是被踩了尾巴的猫一样，浑身剧烈的抖了一下，紧接着就见一滩水渍顺着他的裤腿缓缓淌了下来，在地面上晕开一小片湿痕。那民兵脸上露出一丝尴尬和无奈，什么都没说，讪讪地退到了一旁，假装没看见这尴尬的一幕。又过了好一会儿，王富贵才敢慢慢睁开眼睛。他先是茫然地看了看四周，又低头看了看自己，发现除了裤子湿了一片，身上竟然毫发无伤。他先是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像是卸下了千斤重担，可随即羞愤和恼怒就涌上了脸庞。他猛地站起身，也顾不上擦脸上的鼻涕眼泪，更来不及处理湿掉的裤子，径直走到正皱着眉头盯着地府门一脸疑惑不解的王半仙面前，二话不说，一脚就将王半仙踹倒在地上。鬼呢？刚才的阴气呢？你不是说我们都得死在这吗？王富贵怒气冲冲地吼道，裤腿上的水渍还在往下滴着。王半仙被踹得一个趔趄，连忙从地上爬起来，拍了拍身上的尘土，脸上满是困惑和不解，嘴里说道：“这是怎么回事？按道理不该啊！”王富贵本就一肚子火，听他还在说此事，顿时气得一佛出世，二佛升天，指着王半仙的鼻子怒吼：“不该！你的意思是我们都应该死在这里，才能合你的意识吧？”说罢，他撸起袖子，看样子又想要动手。我见状，连忙上前，一把拉住王富贵的胳膊，死死地将他拽住，劝道：“富贵，别冲动，现在不是闹的时候，先弄清楚情况再说。”王富贵胸膛还在剧烈地起伏着，脸上满是羞愤交加的神色，随即吼道：“弄清楚什么？我看他就是装神弄鬼！所有人都跟我进去，我就不信这破地方还能真有鬼附着。”说着，他挣脱我的手，拔腿就要往地府门里冲。“不能去啊！”王半仙见状，连忙上前一步，脸色焦急地大喊：“那里面阴气重的能尸鬼，进去就是死路一条啊！”可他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见王富贵猛地转过头，恶狠狠地盯着他，阴阳怪气地说道：“王大仙，你可真是惜命，在外面活得跟条狗似的，现在倒知道怕了，就那么怕死吗？这里面有那么可怕吗？我看你就是思想有问题，等我从里面出来，非得好好给你上上课。”王半仙被他这番话对得脸色一阵红一阵白，嘴唇动了动，想说什么，却又硬生生咽了回去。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在这么多人面前遭人如此羞辱，换谁都受不了。我在一旁看着，心里清楚，王富贵刚才被吓得尿了裤子，丢了面子，现在见没什么危险，便想来驳回一点颜面。我心里虽然有些看不惯他这模样，但也不敢触他的眉头。于是我连忙走到王半仙面前，安慰道：“走吧，我们一起进去看看，要是情况不对，我们就赶紧退出，不会有事的。”王半仙叹了一口气，眼神复杂的看了我一眼，语气沉重的说道：“你是个好人，真不该跟着进这鬼门关。”我冲他笑了笑，嘴上没说什么，心里却并没有把他的话当一回事。刚才那么吓人的阵仗都没事，里面应该也没有什么问题。说着，我率先迈开脚步，跟着王富贵往城门走去。当我们几人穿过那扇巨大冰冷、刻满诡异花纹的青铜城门时，眼前的景象犹如来到了另一个世界。穿过狭窄的入口，眼前的景象变得豁然开朗。抬头仰望头顶的天际，只见那片昏暗的穹顶像是被一块巨大的灰黑色幕布死死遮蔽，看不到日月。举目四望，周遭尽是灰蒙蒙雾，虽不似先前地洞中那般漆黑，却阴森森的。那诡异的气氛像一张无形的网，悄无声息地将人包裹。脚下是荒芜土地，别说青翠的野草，就连一株枯萎的灌木都未曾见到。整片大地如同被抽干了所有生机，耳中更是静得可怕。唯有不时刮过的阵阵阴风，在地面打着诡异的旋律。那风并非寻常的冷，一旦吹到人的身上，瞬间让人浑身泛起鸡皮疙瘩。
彻骨的寒意从脚底直窜头顶。王富贵之所以执拗的要闯进这里，完全是被一时的怒火冲昏了头，意气用事。此刻亲眼见到这般诡异的景象，心生胆怯。可话已出口，身后又跟着同伴，不好再回头，便朝王半仙和我使了个眼色，让我们俩在前面开路，他带着另外2人跟在后面。几人约莫走了1刻钟，前方视野中忽然出现了一条由青黑色石整齐铺就的古路，路的2侧竟是深不见底的万丈深渊，向下窥探，只有浓得化不开的漆黑，仿佛要将人的魂魄都吸进去，连一丝回响都探听不到。踏上这条青石路的瞬间，几人不约而同地放慢了脚步，走得格外胆战心惊，生怕脚下一滑便坠入那无尽深渊。走在中间的王半仙眯着眼睛打量了半晌，说道：“这应该便是传说中的黄泉路了。上不见日月昭昭，下不见尘土茫茫。古话说得好，黄泉路上无老少，奈何桥上骨肉分啊！若是过了这条黄泉路，到了那奈何桥边，可就真的再也回不到阳江了。”我默默点了点头，心中却始终萦绕着一股强烈的违和感，总觉得这条路上有什么地方不对劲。直到这条路快要走到尽头时，我才猛然惊觉，不光是这条黄泉路，而是整个地府都不对劲。要知道，生老病死本就是人之常情，人间每天都有无数生命隐性终止。按照古籍记载，这些亡者死后都要历经轮回，先到这阴曹地府报道，再踏上黄泉路，走过奈何桥，最后喝下孟婆汤投胎转世。我曾在许多记载幽冥异事的古籍中读到过关于黄泉路的详细描写，书中都说那路上亡魂熙熙攘攘，若是不小心被人流推挤下去，便会坠入深渊，永世不得超生。可眼前这条所谓的黄泉路，却冷清的如同被世人遗忘的废墟，连半道鬼影都未曾瞥见。更诡异的是，我们闯入这地府已有不短的时间，却连半个阴神鬼差的身影都没见到。掌管刑罚的牛头马面，勾魂引路的黑白无常，维持秩序的地府兵卒，这些本该充斥在地府各处的身影，此刻竟全都消失得无影无踪，仿佛这幽冥世界从未有过他们。我皱着眉头沉思了许久，却始终找不到合理的解释，心中的疑惑愈发浓重。就在这时，走在前面的王半仙忽然指着前方对我说道：“你看，过了这条黄泉路，前面那条就是忘川河了。河上面架着的那座石桥，便是奈何桥。传说中，孟婆就是在奈何桥旁的凉亭里，给过往的亡魂递上孟婆汤，喝了那汤，便能忘却前尘往事，与前世的爱恨情仇再无瓜葛，干干净净的去投胎。那孟婆现今还在奈何桥旁吗？”我下意识地问道，心中那股不祥的预感愈发强烈，一个荒谬却又挥之不去的念头在脑海中浮现。这地府里怕是早已空无一人了。过了黄泉路，几人又往前走了一小段路，前方果然出现了一条河道的轮廓。可当我们真正走到河道近前时，所有人都被眼前的景象吓得人不附体，双腿发软。只见那条本该波涛汹涌、充斥着血黄色河水的忘川河，此刻早已彻底干涸，裸露的河槽中密密麻麻堆满了层层叠叠的海骨。那些惨白的骸骨将整条河道都铺满了，一眼望不到头。河面上横跨着一座青石拱桥，桥面又窄又滑，看上去很是难走。据说这忘川河又被称为血河，此刻河中涌动的不是寻常河水，而是暗红的血水，在河底翻涌着波涛。亡魂需自这奈何桥走过，生前若是积德行善的人，便会有神暗中庇护，脚下稳当顺利过桥。可若是作恶多端的恶人，当踏上去便会被桥身生出的阴力掀翻，掉入血河之中，被虫蛇啃噬，永世受那无边苦楚。只是眼前这景象太过反常，忘川河怎会淤塞的满是骸骨？而且都说阴曹地府不进活人，那这些尸骸到底是谁的？王半仙满是疑惑的喃喃道。一旁的王富贵早已没了刚才的冲动劲，双腿不停打颤，身子晃了晃，险些瘫倒在地。他死死攥着衣角，指节泛白，声音带着明显的颤抖：“王半仙啊，你看我们还往前走吗？”我瞥了眼王富贵，见他脸色惨白如纸，哪里还猜不出他的心思？这是被眼前的凶景吓破了胆，只想掉头回去，却又拉不下脸自己提，特意把话头抛给王半仙，盼着他能说句回去。哪知这次王半仙没顺着他的心意，他沉声道：“既然都进来了，咱就再往前走走，看看前面还有什么东西。”他顿了顿，接着说：“我也想通了，人啊，早晚都得走这一遭。我一个半截身子埋进土里的糟老头子，还有什么好怕的？就像你说的，这前面难道还能跳出鬼不成？”说这话时，他盯着王富贵，眼底竟闪着一丝冰冷的寒光，那眼神不像看同伴，反倒像在看一具毫无生气的尸体。王富贵被他气得咬牙切齿，却偏偏有火发不得。毕竟在这诡异的地府里，还得靠着王半仙引路。他咬了咬牙，只得闷不吭声地跟着我们踏上了奈何桥。桥面上空无一人，果然如我事先预料的那般，并没有见到传说中的孟婆，唯有桥头立着一张残破的石桌，桌面上摆着几个粗瓷碗碟，碗碟里积着厚厚的灰，显然已经许久没有亡魂再次引汤过桥了。站在奈何桥中央，举目四望，目之所及，渺无人烟，显得格外的荒凉冷清，就像是一座荒城。这里的阴差和亡魂呢？我忍不住压低声音问道。王半仙摇了摇头，脸上满是凝重。我也不知道，自打穿过那处破庙的阴门进来，就觉得这地府透着股说不出的诡异，定是出了天大的变故。几人不敢多停留，小心翼翼地过了桥，又沿着灰蒙蒙的旷野往前走了没多久，前面忽然出现一座黑黢黢的山岭，像一头蛰伏的巨兽般延绵数里，全是奇形怪状的嶙峋怪石，一条狭窄的小径在怪石间蜿蜒，崎岖难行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从没听说地府里还有这么一座山。我皱着眉问道。王半仙眯着眼打量了半晌，说道：“这应该是恶狗岭。”见我们满脸疑惑，解释道：“
据说这岭中藏着的全是在阳间惨遭虐杀的狗魂，他们生前被恶人折磨，这些狗魂积了满身怨气，对人心存极深的怨恨，只要看到人的亡魂，便会扑上来撕咬。尤其是那些在阳间以杀狗为业、食狗肉成瘾的人，根本别想从这儿过去。往往刚踏入岭中，就会被成百上千的恶狗魂围追撕咬，最后连魂魄都被分食殆尽，落个魂飞魄散的下场。他顿了顿，又补充道：“过了这恶狗岭，前面还有座金鸡山，山里的金鸡看着不起眼，在阳间任人宰杀，可到了这地府里却不是善茬。他们会坚如铁凿，爪力似钢刀，一旦见到亡魂，就成群结队的扑上来。扇动的翅膀能搅得人眼睛都睁不开，专挑眼睛啄，心肝抓，一爪子下去就能抓得人皮开肉绽，直到把五脏六腑都抓出来啄食干净，才会四散离去。难怪人死后装殓时，家里人常会在亡者手里塞上干粮和桃木打狗棍，原来是为了让亡魂在恶狗岭投喂狗魂，驱赶恶犬。在棺材里放上五谷杂粮，也是为了过金鸡山时能撒出去引开那些凶鸡。只是看这地府这般冷清死寂的模样，这恶狗岭里的恶狗，还有金鸡山里的金鸡，怕是早就散尽了吧。”王半仙闻言只是沉默着摇了摇头，没再多说什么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这一次经验老道的王半仙竟说错了。我们一行5人闯进了传说中的恶狗岭，才走到半道，周遭死寂的氛围突然被打破，阴森的狗吠声由远及近的滚来，越来越清晰，越来越密集。同行几人脸上血色尽失，原本就紧绷的神经彻底断裂，谁也顾不上说话，本能的夺路而跑。杂乱的脚步声在山谷里回响，我只觉得心脏要跳出嗓子眼，冷汗顺着脊梁骨往下流。我忍不住回头瞥了一眼，这一眼差点让我魂飞魄散。就见身后漫山遍野全是黑黢黢的野狗，那些狗哥哥瘦骨嶙峋，嘴里呲着泛黄的尖牙，咸水顺着嘴角滴落，发出呜呜的威胁声，疯了似的向我们追来。同行的王半仙最是艰难，他自幼落下的腿疾，平日里全靠一根枣木拐杖支撑，此刻一瘸一拐的在后面艰难追赶。跑着跑着，他重心一失，重重的摔在地上，拐杖也飞出去老远，在碎石上滚了几圈停下。我想也没想，就转身往回跑着去扶他，可刚碰到他的胳膊，他却猛地甩开我的手。他抬起头，脸色灰败如纸，嘴角挂着一丝被呛出的血沫，急促地说：“别管我，我跑不动了，你赶紧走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”我听到这句话，心口像被一只冰冷的手狠狠攥住，僵在原地不知该如何是好。就这么短短几息的愣神功夫，那些恶狗的喘息声已经进展了半。我抬头一看，最前面的那只野狗已经张开嘴，锋利的牙齿在昏暗的光线下闪着骇人的恶。我心想，完了，这下怕是想走也走不了了，索性闭上眼，等着那撕心裂肺的剧痛传来。就在我闭着眼睛等死的时候，身边的王半仙突然咦了一声，声音里带着几分难以置信。我赶忙睁开眼一看，眼前的景象让我彻底愣住了。那野狗竟然从我们身边冲了过去，仿佛我们根本不存在一样。而在我们前方不远处，不知何时出现了一群衣衫褴褛的人，脸上写满了绝望和惊恐，在恶狗的疯狂追赶下狼狈逃窜。跑在后面的人瞬间就被恶狗追赶，凄厉的惨叫声此起彼伏，有的被恶狗死死咬住小腿，骨头碎裂的声音清晰可闻；有的被好几只狗同时撕扯。一时间，整个恶狗岭都被血腥味和惨叫声笼罩，活像一座人间地狱。王富贵他们3人原本跑在最前面，此刻正被裹在混乱的狗群之中。3个人背靠着背，手里挥舞着紧握的粗树枝，却根本不敢真的反抗。望着那些散落一地的残肢断臂，他们更是被吓得脸色惨白，嘴唇哆嗦着，连呼救的声音都发不出来。恍惚之间，一阵带着草木清香的风呼呼的吹过，这风与岭上的腥骚味截然不同，带着几分沁人的凉意。风过之后，周遭忽然变得死一般安静，刚才还凶神恶煞的恶狗，还有那些惨叫的人群，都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地上的血迹和残肢也不见了，连一丝打斗的痕迹都没留下。先前的一切仿佛只是一场荒诞的噩梦，从未发生过一般。我和王半仙对视一眼，都从对方眼里看到了浓浓的惊惧和疑惑。他挣扎着爬起来，捡起不远处的拐杖，手指还在不住的颤抖。王富贵3人也跌跌撞撞的跑过来，几人你看我我看你，都不敢相信刚才的遭遇，死里逃生的庆幸感涌上来。我们几人都忍不住大口喘着气，拍着胸口平复心绪。可庆幸的劲头还没过去，我突然想起老人们说的，恶狗岭过后便是更凶险的金鸡山，那山的金鸡专啄人的魂魄，比恶狗还要难缠。想到这里，心里不禁咯噔一下，刚放松的神经又紧绷起来。我们互相搀扶着，强压下心里的不安，继续往前赶路。可奇怪的是，我们沿着山路走了许久，脚下的路渐渐变得平坦，却始终没看到金鸡山的影子。就在我们疑惑不已的时候，前方的视野突然开阔起来，一座巨大的深坑赫然出现在眼前。那深坑黑黢黢的，一眼望不到底，里面散落着密密麻麻、不计其数的骸骨，层层叠叠的堆积着，死相凄惨。让人诧异的是，他们多数手中还紧握着兵器，即便历经千百年岁月侵蚀，不仅没有丝毫锈迹，反而锃光瓦亮，在昏暗环境中闪着摄人的光。眼前这惨烈的景象，分明是发生过一场惊天动地的大战。我盯着坑底的骸骨，心中满是疑惑，这些恐怕不是人。王半仙突然开口，这话像一道惊雷，让我吃惊不已。王半仙伸手指向坑底，语气愈发严肃。你仔细看这些骸骨的纹饰，和寻常骸骨的枯黄暗沉截然不同，泛着一种银白似雪的色泽，这明显不对劲。说着，他又指向深坑深处，你再看那处。我顺着王半仙手指的方向望去，
顿时被眼前景象惊得倒吸一口凉气。只见深坑最深处，静静地躺着一具异常硕大的骸骨。更让人惊骇不已的是，在骸骨的身后，一对细长的翼骨赫然挺立。也就是说，这生灵生前竟长着翅膀，宛如传说中的飞天夜叉一样。这是什么怪物？我颤声着问道。王半仙说道：地府之中本就没有活人生灵，有的只是游荡的鬼魂与知者之血神。神灵的种类繁杂多样，有正有邪，相貌也并非都如世人想象中那般仙风道骨，一副人类模样。尤其是阴间的阴神，多数长得奇形怪状，半人半兽者不在少数，就像驾驭兔子的牛头马面。在阴间，除了这些广为人知的阴神外，还有无数不知名的阴神。这类阴神数量繁多，却本领低微，在神界中地位低下，所以又被称为毛神，和二郎神手下那些死神差不多。虽说是神灵，但若说是鬼魂，亦无不。以我看来，这具骸骨便是这种毛神，只是不知为何会战死在这深坑之中。我和王半仙正低声讨论，身后突然传来王富贵急促的催促声：“别研究了，快走吧！这地方太邪门了，不能久待。”他带来的2个民兵也跟着附和。我们几个便又向前走去，绕过深坑边缘，走了约莫半炷香的功夫，前方就出现一个村落。远远望去，村内人来人往，街道两旁摆满了各色摊位，热闹得如同人间最繁华的集市。摊位上的物品琳琅满目，集市上还有杂耍，热闹非凡，跟人间的集市一模一样。在这阴森恐怖、布满尸骸、充满诡异的地方，没想到竟然有这么一个让人熟悉、感到亲切的集市。王富贵显然也被这景象吸引，暂时忘却了先前的恐惧，带着手下2个民兵迫不及待。我见状，刚抬起脚想跟上去一探究竟，手腕却突然被人死死攥住。转头一看，竟是王半仙，眼神中布满了重警惕，眉头紧紧皱起，嘴角抿成一条直线，压低声音急促地说：“别去，这地方不对劲。”我心中一紧，刚要开口询问原因，忽觉背后一阵刺骨的寒意袭来，下意识地转头望去，只见身后不知何时他们衣衫褴褛，脸上神色显得很是惊慌的，向着我们走来，然后像是没看到我们一样，与我们擦肩而过。当他们看到那村子里的集市后，则显得很高兴。然而当他们踏进村子的一刹那，集市上的景象忽然变了。再看村子里，哪里还有什么集市？里面尽是些残肢断臂之人，在掠夺先前进去之人的肢体，将从他们身上扯下来，鲜血淋漓的肢体安到自己身上。重获肢体的人兴高采烈地离开，而失去肢体的人则痛苦哀嚎。整个村子弥漫着血腥的气息，恐怖无比。王半仙说这是野鬼，村里面那些残肢断臂之人都是从恶狗岭金鸡山逃出来的，因为失去了肢体，无法继续前行，所以只得聚集在这村子里，幻化迷惑那些新来的亡魂进入村子，掠夺他们的肢体，继续前行。我听得惊骇不已。再看王富贵他们3人，此时正在村子里，周遭尽是那些肢体残缺的凶魂恶鬼，被吓得瑟瑟发抖，动都不敢动。危难之时，忽听四面八方传来诵经声，那些亡魂听到诵经声，显得非常痛苦，纷纷倒在地上，捂着耳朵挣扎哀嚎。只听得那诵经声越来越急促，越来越聒噪，根本听不清在念些什么。最后腔调竟变得非常怪异，声音忽大忽小，十分瘆人。须臾之间，诵经声消失了，那些亡魂也都消失了，一切又归于平静，像是什么都没发生过一般。村子里空荡荡的，什么都没有。王富贵缓缓站起身来，脸色苍白，先前发生的事情着实将他吓得不轻，虽劫后余生，却仍心有余悸，嘴里咒骂这是什么鬼地方，这么诡异。我见王半仙脸色凝重，沉思许久，不发一言，便问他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是这诵经声救了王富贵他们吗？为什么那些亡魂又都如同先前遇到的恶狗一样陡然消失了？王半仙摇头说道：“这佛音腔调诡异，阴森中透着邪气，让人听了心里很不舒服，绝非善因。王富贵等人并非是被这经声所救，他们本来就没有危险。”见我露出疑惑的神情，他接着说道：“我们先前在恶狗岭看到的恶狗，以及刚才看到的亡魂，都不是真实的，是幻象。刚才我们都看得清清楚楚的，怎么会是幻象？”我诧异说道。王半仙问我知不知道海市蜃楼，我点了点头。王半仙说道：“这幻象就如同人间的海市蜃楼一样，我曾听师傅提及过，地府里面阴森恐怖，里面瘆气弥漫，可将过去发生的景象再次显现出来。先前在恶狗岭的时候，见到那些恶狗忽然消失，我便怀疑是这瘆气幻化出来的景象，只是不知自己的猜测是否正确。直到刚才看到那些亡魂对我们视而不见，我才得以确认，那刚才诡异的诵经声也是瘆气幻化出来的。”我又问道。王半仙点了点头，他说这瘆气所幻化的景象，要比人间海市蜃楼逼真得多，过人五感六觉，所以更容易迷惑人。这地府中肯定发生过什么事情，不然不会有如此景象。我们继续往前走吧，看看还有什么发现。我本来经历了这么多恐怖的事情，已经有了些惬意，想要掉头回去，但听到王半仙这么说，一时之间也不好开口，只得继续前行。王富贵3人再不敢乱走，小心翼翼地尾随其后走了约有小半个时辰，只见前面出现了大量的骸骨，跟先前看到的一样，骨架奇形怪状，有的3、4丈长，头骨硕大，口中长满獠牙，有的仅有3手，背生6臂，就跟哪吒一般，有的则像是一条硕大无朋的蛇，头上长着犄角，千奇百怪，骇人听闻。穿过这片尸山谷海，前面出现了一座宏伟的宫殿，有6、7丈高，拔地一天，人站在其下，像是蝼蚁一般。殿的后面是一条深渊，深不见底，
向下望去，漆黑一片，让人心惊胆寒。深渊的对面也有一建筑，金顶朱门，垫脚上翘，同样显得十分伟岸。门前有怒目四大金刚雕像守门，似乎是一庙宇，与那宫殿遥遥相望。这一宫一庙怎么建在这种地方？看着怪吓人的。王富贵看了一眼深渊，倒吸一口凉气，说道：“我见王半仙正盯着宫殿额方上刻着的铁门看，便问他上面写的是什么。”王半仙说：“上面写的是殿名森罗殿，也就是阎罗王所在的地方。都说地府有10殿阎罗，如今怎才看到一座宫殿？”王半仙摇了摇头，他说他也不清楚。我们几人进了森罗殿，殿中有9条柱子支撑，柱子上刻满了鬼怪，面相狰狞，让整个大殿显得阴森可怖。大殿的摆设像是古代审讯犯人的公堂，只是已经一片狼藉，地上墙上满是猩红污渍，像是日久岁深后的斑斑血迹。在大殿正中有一案台，上面浮着一具骸骨，那骸骨头戴冕冠，脚踏云履，身着9龙衣，身上锁着镣铐，虽历经千年而不腐，岁月难掩其华丽。这等服饰岂非帝王装扮？那这人莫不是地府的执掌者阎罗王？王半仙失声说道。我心里一惊，这地府里的王者，掌管人间生死的阴天子也会死，他又是怎么死的？我细细观察那骸骨，骸骨的胸口处有一碗口大的洞穿，胸透被穿，胸前肋骨尽碎，似乎是被什么重型兵器穿透所致。是谁能杀死阎王？我正诧异，这时忽隐隐听到外面传来嘈杂的声音，似乎是金属碰撞声与呐喊声。初始声音很小，模模糊糊听不真切，随之那声音越来越小，听得也越来越清楚。霎时喧声大作，在耳畔嗡嗡作响，这声音腔调怪异，惑人心神，让人心生恐惧，听得头皮发麻，甚是不安。我们几人面面相觑，不知外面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匆匆来到殿内，见到眼前的景象后，皆目瞪口呆，心中惊骇到无以复加。只见空中黑压压一片，尽是阴兵，其中有一将领，头戴玄铁盔，身披黑鳞甲，一手持猎魂枪，一手握镇阴戟，脚踩玄石，身绕黑气，身旁簇拥着8大副将，个个凶神恶煞。副将身后又有无数披甲阴兵，手持钩索斧钺，阵型森严。那将领的对面站有10人，个个头戴冕冠，身着龙衣，气宇轩昂，很是威严。他们身后亦有无数阴差鬼卒，怒目而视。只听那将领大喝一声，声如惊雷，站起身来，手持猎魂枪，纵身朝着下面一划，顷刻间地动山摇，地上有10座仙塔，气中惊人，顿时爆是杀气。尘埃落定后，只见那9座宫殿所在之处出现了一条深渊。我此时方知道，原来这深渊竟是被人用长枪划出来的。明白了地府中为何会少了9个殿。那将领的随手一击竟是如此恐怖，让人心中胆寒。宫中那10人面对将领挑衅，脸色很是难看，却是不敢轻举妄动。后面的阴神鬼差们也都露出惊骇的神色，失了先前的锐气，噤若寒蝉，无人敢言语。将领出手将10人镇住后，望着他们，眼中黑气翻涌，却并未再有所举动。双方僵持许久，无人敢率先出手。半晌之后，双方鸣金收兵，紧张的气氛随之消散。这时场景变换，那漫天的阴兵渐渐变得模糊，消散于无形。斗转星移，也不知过了多久，深渊之畔，一座宏伟军寨拔地而起，与对面的森罗殿遥相呼应，呈对峙之势。军寨门前插着一杆旌旗，上面书写着8个大字：执掌阴司，唯我独尊。我心中一惊，这执掌阴司，唯我独尊，显然是要取代阎罗，掌控地府。细想之下，心中不觉胆寒，眼中所见场景一再变换，出现的竟是两方之间的争斗，争斗不止，杀戮不断，直至1日，战鼓震天，举旗招展，漫天阴兵再现，空中黑压压一片。那将领昂立云头，身上黑鳞甲被阴风吹得猎猎作响。阎罗昏聩，当让贤位。将领大喝一声，率先发难，口中念动咒语，顿时无数黑气凝聚成鬼土，朝着对面10人抓去。那些道行微弱的阴差鬼卒见状，纷纷坠下云头，魂飞魄散。我虽知眼前一切皆为幻象幻化而成，然看到那恐怖景象，也不禁气血翻腾，心神动荡，一时间竟险些站立不稳。那穿9龙袍的10人见大战伊始，便以损兵折将，面色阴沉，按捺不住，一起出手与将领缠斗。将领手持猎魂枪，以一敌10，双方竟打得势均力敌。这一战只打得天昏地暗，日月无光。将领现出本体，竟是一头3手巨蟒，身长足有100丈，鳞甲如铁，头土如玉，晃得人睁不开眼睛。手中猎魂枪亦变得硕大无比，一枪砸下来，将一座小山夷为平地，砸出一方圆10余里的深坑。纵使如此，那10人也丝毫不惧，个个大展神通，施术做法。一时间地府中阴风阵阵，鬼影森森，无数阴雷在半空炸响，呼啸着朝将领扑去。将领身上黑气大盛，逼得那些阴雷无法近身，两方一来一往，打得难解难分。与此同时，天上其余众人也都混战在了一起。这一战打得极其惨烈，不死不休，到处都是刀光剑影，厮杀中不断有尸首自空中坠下。没过多久，坠下的尸首便将下方的河渠填满，尸体堆积如山，竟无力追之地。阴司内乱，王半仙怔怔望着眼前惨烈的景象，口中喃喃说出4个字：我不知王半仙所说是何意思。那将领身披黑鳞甲，有8大副将相拥，并非普通阴将，在地府之中能有如此威势者，除了传说中镇守幽冥血海的镇狱侯，又能是谁呢？而与之争斗的10人皆身着龙袍，肯定就是地府中的10殿阎罗了。双方一为镇守大将，一为地府之主，皆为地府顶尖势力，
却在此大打出手，岂能是因为个人恩怨，定是权力之争。关于这权力之争，我早有耳闻，过去只当是俗世中君臣之间的争斗，没有想到这地府之中也是如此。听完王半仙的话，我顿时也明白了。其实关于类似的权力纷争，我也曾在许多史料中见到过相关记载。自古有之，早在东汉年间，诸侯争霸，为夺天下难免发生争斗，这种争斗甚至蔓延到朝堂之上，有的帝王集权，有的权臣叛乱，屡见不鲜。我忽然想起来时看到的那些被冻死的大唐兵士们，他们死于地府现世之灾，但世间如此之大，地府却偏偏出现在他行局之处，这难道只是巧合？他们真的只是时运不济？要知道，时值大唐开元年间，唐玄宗崇尚道法，而他所命人攻打的小国绿国，却与地府阴兵有着隐秘联系。地府现世，导致大唐4万大军全军覆没，这是否是镇狱侯不满人间帝王干涉阴司之事而做出的一种警告？这让人细思极恐。这场内乱延续了1000年，只是后来双方都逐渐示弱，争端也就不那么明显了。现在想来，双方之所以示弱，不知是否与互相争斗中死伤太多的阴兵有关。却说这一战也不知打了多久，打到最后，双方人马都丧失殆尽，镇狱侯已无黑气护体，鳞甲残破不堪，墨绿色的血液自伤口滴落下来，落到地上滋滋作响。而十殿阎罗更是凄惨，3人被打得坠落深渊之中，生死不明；6人毙命，枪下化为一滩血水，尸骨无存。唯剩1人还在苦苦坚撑，他胸前被猎魂枪穿透，露出一碗口般大小的洞，换作普通阴神早已魂飞魄散，然他却仍屹立不倒，不露惬意，眼中充满视死如归的豪气。腥风血雨中，他一步步向着镇狱侯走去，步履蹒跚，却又异常坚定。镇狱侯那无论何时都从容淡定的神色，终于变得凝重起来。正在这时，一阵阴风吹过，我眼中所见景象渐渐变得模糊起来，随之化为阵阵雾气消散。镇狱侯与阎罗之间最后的生死之战，我并没有看到，只是结局并不难猜测。我想起森罗殿中的那具骸骨，那便是最后一个战死的阎罗。但若说镇狱侯得胜，倒也未必。两派这场大战所争夺的无非是地府罢了。然现在地府中空无一人，看起来并未落入镇狱侯手中，反而荒废变成了一座空城。如此看来，镇狱侯怕也是凶多吉少。那两派势力为何不再派人来掌管地府呢？梁佑明听老人讲到这里，忍不住问道。陈安定老人摇了摇头，他说他也不知道这个问题，直到多年后梁佑明才明白。至此之后，天上无明确神器执掌，地下无完整地府管辖，这便是后话了。陈安定老人想要接着讲述当年在地府中发生的事情，梁佑明见他讲了许久，咳个不停，怕他累着，便想让他先休息休息。他却摆了摆手，说若一躺下，就不知道能否再醒来了，不想将那段经历带入关中。梁佑明见他这么说，也只好安静地听他继续讲述。陈安定老人接着说道，几人已经知道了地府的真相，便想要回去，然这时却发现王半仙不见了。王富贵嘴里骂骂咧咧，气恼王半仙耽误事，想要抛下王半仙不管。我没有同意，说服王富贵他们3人等一会。没过多久，便见王半仙从森罗殿里出来。我问他干什么去了，他没有回答，只是往我口袋里塞了一个东西，让我回去之后再看。我见他神神秘秘的，虽然心里有些好奇，却也没有多想。我们几人原路返回，因为来时见到过，所以对那些怪异的事情见怪不怪，也没有那么害怕了。本以为能够安然回去，乃知走到半道，忽然出事了。先是王富贵说有点不对劲，说怎么感觉越来越冷了。我见他被冻得脸色铁青，双手抱着身子瑟瑟发抖，说话声都打颤，而其他人也是如此。走吧走吧，再往前走走就不冷了。王半仙望着王富贵，他的眼神冷漠的可怕，像是在看一具尸体。我有些奇怪，这地府里冷是冷，和先前一样，并没有感觉出什么变化。王富贵他们怎么忽然就觉得寒不可耐了呢？我们又继续往前走了一会，王富贵腿都被冻僵了，走得越来越慢，脸色也越来越苍白，最后支撑不住，一头栽到了地上。我慌忙上前，却发觉他身上生出了一层白霜，已经没有了气息，他被活生生冻死了。我虽然也很憎恶王富贵这个人，但我们毕竟一起进来的，现在他死在了这里，我还是有种兔死狐悲之感。反倒是其他2个民兵脸上毫无悲伤的神色，反倒不断催促我赶紧走，说不然也要冻死在这里了。不料他们的话一语成谶，往前走了没一会，他们也像王富贵一样，一头栽倒在地，命丧黄泉。现在只剩下我和王半仙2人，王半仙也已经走不动了。他说这地府中阴气弥漫，侵人5脏6腑，会让人越来越冷，他的腿已经被冻僵了。我说别怕，我就是背，也要把你背出去。王半仙笑了笑，摆了摆手说不必了。他说我出去干什么呢？我在这和在外面没有区别，都是地狱。王富贵他们不是人，他们是鬼，是恶鬼，他们应该留在这，但你不一样，你是好人，所以你不能死在这里，你要出去。我听了之后很难受，但我救不了他。像他所说的，哪怕我能把他背出去，但我没办法把他带出地狱，我只能选择离开。我们5个人一起进来，没想到能回去的只剩下我一人。出去之后，我发现地里的民兵已经被撤去了。回到村子里，村长见到我很惊讶，他说我进去了这么多天，没想到还能活着回来。我有些诧异，询问之后才得知，此时距我下井已经过去好几天了，可我明明记得下去不过几个时辰而已。我将在井下地府里面的见闻讲述给上面派下来的人听，他听后自然不信，以为我在井下待的时间太久，精神出了问题。后来便又派人下去，却再也找不到那个井里的地洞了。也就是说，那个地洞竟然凭空消失了。
上面派下来的人应该也感到了事情的诡异，没过多久便让人将井填上。此事不了了之。几天之后，我无意中在口袋里发现了一截人的手指指骨，那指骨银白如雪，却又坚硬无比。我忽然想起当日在地府里，王半仙从阎罗殿出来后，往我口袋里放了一个东西。我想，这就是为什么我没有像其他4人一样被府中的阴气侵入身体而被冻死的原因吧。因为这是阎王指骨，能避阴寒之气，是王半仙救了我。我给王半仙建了一座衣冠冢，在他坟前好好磕了几个头。不久之后，我便离开了那个村子，回老家了。故事讲到这里也就算是完了。陈安定老人躺在床上，他睁着眼睛很久都没有再说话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梁佑明要他好好休息，刚想要离开，陈安定老人忽然问道：“你说地府都没了，我死后该去哪呢？”可他又怎么会知道呢？只好摇了摇头。陈安定老人长叹了一口气：“是啊，若有地府，人死后尚有归宿；若地府都没了，那人死后该魂归何处？”第二天，我再次来到陈安定老人家时，他已经去世了。为老人料理完后事，打扫他房间的时候，我在抽屉里找到一个红布袋，里面装着一截银白如雪的指骨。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多年以后，我会凭借这截仙人骨，在6月初7天门开这天入天门。得亏那场阴司内乱的遗迹，这就是后话了。